嗯，大家好，我是马医生。呃，新冠过了急性期，那么有咳嗽、咳痰、胸闷、气喘，有没有什么参考的方法？今天呢给大家分析一下啊。那么首先呢一位朋友问我二陈丸和这个叫杏苏散有什么区别？那么马医生呢今天有时间呢也简单这个查阅了一下资料，那么结合一下自己的经验，给大家分享一下啊。那么为什么说二陈丸和杏苏散的区别呢？因为这个呢和我们刚才说到的过了急性期的这个新冠的咳嗽咳痰的处理方法呢有关联啊。首先我们说二陈丸的话呢，它就是一个健脾燥湿化痰的一个药啊。它这个里面组成呢比较简单啊，半夏、陈皮、茯苓、甘草主要是针对脾虚痰湿比较盛有白痰、泡沫痰、咳嗽不明显的这一类的问题啊。那么这个杏苏散的话呢，它里面呢实际上就包含了二陈丸所以说呢它有二陈丸这一类的作用啊。其次的话呢，它里面呢还有一些宣降肺气的我们说肺以通为顺我们说呢不论是肺气不宣或者是肺气不降，我们要把这个什么呀？我们要通过用药的方式把肺气给它上下疏通开。就像我们说这个道路两方呢来车我们要怎么呢？我们要通过这种交通引导把两面的两侧的车呢都让它正常通行我们说肺的话呢，也是让它恢复这样一个它的一个生理功能这样一个道理里边呢就有这个苏叶，有前胡有杏仁，有枳壳，还有这个芥根那么这里面这5味药的话呢，它们呢，你比如说输液呢，它就是一个开宣肺气的那这个前胡的话呢，和这个芥根呢，芥根它也是一个上提的把这个肺气往上提。那么杏仁和这个枳壳呢，它就是降肺气的这样的有宣有降此外的话呢，苏叶和前胡的话还能这个解表，所谓解表就是治疗感冒有治感冒的作用。此外呢，这里边还有这种大枣、甘草和这个生姜它们是这个调理脾胃、固护中焦的防止吃药把脾胃给吃坏了。那么这样的话一说呢，大家可能就明确了这个药呢还有什么作用？有治疗轻型感冒的作用还有治疗痰的作用。那么这个痰呢，尤其是这种秋季深秋之后天气寒冷感受了比较寒凉的燥邪出现的这种比如说这个身上比较酸痛，但是呢还不出汗，头痛的话呢也有不是特别明显，然后呢会出现鼻塞咽干这一类的疾病那它作用呢主要就是清宣凉燥就是我们刚才说的秋季之后天气寒冷这种燥邪侵袭人体那么还有一个呢，它能理肺化痰那么里面有二陈丸那么这2个药呢给大家介绍完了。由于刚才我们说了新冠之后很多这个过了急性期3天5天之后的话呢，会出现一个肺系的疾病，咳嗽、咳痰、胸闷甚至呢气喘。今天呢给大家整理了四个中成药，那么给大家分析一下第一个呢就是橘红丸。橘红丸的话呢，它的组成的话呢比较多的药那么马医生呢这里不给大家赘述了，大家有感兴趣可以去查一下有20多味药那么它主要呢就是一个化痰清热化痰，还有一个叫燥湿化痰2方面的药都有所以说呢，不管你是白痰，不管你是黄痰那么只要你这个有痰有呼吸道的情况呢那么橘红丸呢都可以做一个参考那么第二个呢叫什么呢？叫麻杏止咳片这个麻杏止咳片的话呢，实际上它这个方子的话呢就是一个麻杏甘石汤里面的4味药：麻黄、杏仁、甘草、石膏。那么喜欢伤寒论的朋友那么肯定知道这个方子的话就来源于伤寒论里边的话呢麻黄、杏仁、甘草、石膏。那么主要是治疗什么呢？主要是治疗一个本来这个人他有肺热那么这个肺病久的话呢，都会出现一个阴虚肺热那有燥热这种情况，然后呢又感冒了，而且是这种风寒感冒那么这种情况呢比如说出现了身上头痛鼻塞头痛咳嗽那么这种情况呢可以选择这种麻杏止咳片那么第3种叫什么呢？叫鲜竹沥这个鲜竹沥的话呢，它名字的话呢叫鲜竹沥那么实际上它组成的话呢就是一个鲜竹沥就是一个竹子竹子它这个产生的一种分泌物那么它有很好的什么作用呢？化痰的作用这个痰的话呢是热痰
这个痰的话呢比较粘稠，不容易咳出来，而且痰咳出来的话呢是黄色的啊。那么用这个宣竹沥啊，而且啊严重的话呢，由于痰呐堵在气管，咳不出来，很多人会出现一个气喘的表现啊。那么用这个鲜竹沥啊。那么此外有一些小孩子啊，由于这个痰热导致的惊风啊，也就是抽搐啊，也可以用这个鲜竹沥有效果啊。最后呢，给大家分享一个叫做通宣理肺丸啊。这个通宣理肺丸的话呢，它是一个中成药的名字啊。那么它组成的话呢，我们简单分析一下呢，发现它组成是什么呢？组成就是我们前面说到的杏苏散和一个麻黄汤啊。那麻黄汤里面有桂枝，它呢这里边呢把桂枝去掉了。那么它作用呢，就是我们前面说到的杏苏散的作用和麻黄汤的作用。麻黄汤呢，它主要治疗风寒感冒；杏苏散的话呢，它能够治疗什么呀？轻症的风寒感冒，兼有咳嗽。那所以说呢，这个通宣理肺丸它能治疗什么呀？治疗风寒感冒啊，兼有咳嗽、咳喘这一类的问题啊。风寒感冒的表现呢，就是比如说身上头痛、身上疼痛、头痛，然后呢鼻塞啊，然后打喷嚏啊，流鼻涕，但是的话呢，嗓子呢不是很痛啊，而且这个舌苔呢是白色的啊。那么今天呢就给大家分享了啊。一个是呢二陈丸和这个杏苏散的区别，此外呢给大家分享了4个中成药啊，有热痰的，有寒痰的，还有这种感冒加有咳喘的，还有的话呢寒痰热痰都可以的啊。那好，本期视频呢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哈，再见。